Hello，大家晚安，老师晚安，还有线上晚安，的朋友们晚安，欢迎大家上线参加这次的新书《餐酒搭配学》的讲座。那我们就请 Thomas 老师来为我们分享喽。大家晚安，很开心哦，就是今天在线上跟大家见面。我相信来参加讲座的大家都应该都是对美食或美酒非常有兴趣，然后很有热忱。那其实我们现在就刚好在这个美食学成长的这个时刻，那美食学当然有了美食，当然也希望有这个好的美酒来做搭配，所以我觉得美食学或者是餐酒搭配学也即将是现在这个新的时代很重要的一个发展的时间点。那今天的分享讲的是餐酒搭配学，就 Pairology。那时候在定主题的时候，其实特别想来聊聊，就是从古典体验到未来的趋势，因为我们讲到餐酒搭配，加上一个"学"哦，就是听起来好像比较严肃一点点，但其实任何的学科都是经过时间的累积，然后不断的探索，然后整理出一些方法，然后慢慢有一些架构而成型。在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想特别致谢几位前辈，然后还有在帮助这本书完成的几位重要的人哦。那我觉得对我来讲也是非常的重要，然后很开心有他们的协助，让这本书可以完成。第一个就是我的老师哦，G.R. Buffet，这次帮我写序的是 G.R. 的太太 Nina Buffet，那很荣幸有机会在英国在 G.R. 的这个饭店有实习过，当然实习是就是一段时间，那很近距离看到有人讲说 G.R. 是侍酒师中的侍酒师哦，就是侍酒师如果有一个偶像或是一个崇拜的对象，通常都是 G.R. Buffet。那他的事迹非常的惊人，那我相信只要有喜欢葡萄酒的人，应该都对他不陌生。那很开心可以近距离跟他学习，那他也教会了我许多事情。那在2017年的时候，在英国工作实习的时候，其实就已经跟他讨论到想要写一本关于餐酒搭配的书籍。那他也持续的都有在协助我，很感谢。那第二位是 Shinya Tosaki，就是田崎真也，应该算是亚洲最重要、最知名的侍酒师。他曾经在1995年的时候拿到世界侍酒师冠军，那也打破了就是一直以来都是意大利人啊，或者是法国人拿到侍酒师的这个世界冠军的一个状态。那他也是在2010年到2016年的时候担任世界侍酒师协会的会长，然后这次很感谢他也帮我在书里面写了序，谢谢。那第三位是也是我的老师哦，就是陈千浩教授。那我相信喜欢台湾葡萄酒的朋友们一定对他不陌生哦，就是千浩老师不断在追寻地酒，就是台湾在地产出很好的这个酒款，然后甚至有国际的水准。我觉得他一辈子都在为这个事情努力，就是在讲台湾的故事。那也很荣幸，就是有机会跟着他学习，然后也透过土地，然后也认识了许多在餐厅看不到的事情。那特别感谢 Mark，就是葡萄酒大师。那 Mark，我相信在台湾有上 WSET，在之前应该不陌生哦。他是第一个就是把葡萄酒大师登记的地方登记在台湾的这个葡萄酒大师 Master of Wine。那很感谢他一路以来的分享和指导。那还有一位是吕洋，就是华人第一位的侍酒大师。吕洋之前是在香格里拉集团负责整个集团的酒的负责人的角色，就是有点像集团侍酒师。那现在也自己有一个很厉害的一个华人的教育的体系的品牌。那也很感谢 Mark，葡萄酒大师和吕洋侍酒大师在这本书为我写了序，推荐序，谢谢。那特别要感谢在书中，大家如果已经有拿到书之后，可能在翻的时候会出现就是很精美、非常迷人，然后非常漂亮的餐点。那这些料理特别拿来搭配酒，也要谢谢几位主厨，然后让这本书更添这个光彩。那第一位当然是三人书主厨，谢谢就是这个不只是这本书的协助，那还有整个在侍酒师的职业里面的帮忙的指导。
那第二位是居民，就是林田耀，就是在这次书里面也有出现 JL Studio 的菜。那我觉得除了法餐之外，除了这个中餐之外，我觉得东南亚就是新加坡菜，其实也可以被很多的讨论，就是在餐酒搭配这块。那下一位是武田健治主厨，就是 Takeda Chef， 那他是在高雄的 Liberté 餐厅的主厨。那这次书里面也有出现他非常漂亮的菜，那也感谢他的协助，还有台北的山海楼餐厅的蔡瑞郎郎师傅。那这次里面的菜也由他来帮忙中菜，因为我觉得尤其是台湾菜，就是我觉得身为一个台湾的自由师范，也希望能够帮忙把台湾经典的这个菜色可以与酒有一些有趣的火花。那还有秀，就是高雄的陈餐厅的主厨富吉蒙 Chef， 也谢谢他在书里面有一些菜的这个协助。那最后还有三个，就是当然要谢谢麦浩斯就是这次的出版社，那特别要感谢贝林还有摄影正义，就是我们已经配合了8年了，就是我第一本书就是贝林总编，然后还有摄影师特别拍摄，那也感谢他很长时间慢慢去磨出这本书。总编也讲说这本书应该接近就是他经手过磨最久的书的系列，也谢谢你对很多细节的这个关注，然后提供协助。还有九言，那当然因为今天九言也有提供30把非常高品质的四九包，提供来做讲座的抽奖，谢谢。那当然还有高雄高餐，很开心可以在高餐来与学子们分享这个葡萄酒和四九师的这个专业，让他们可以在学生时期就知道业界或者是国际上面的餐饮的这个方向。这是我非常敬仰尊敬的一位法国的美食家，他叫沙巴汉教授，他有讲过一句话，他说每门学科都是时间的宠儿，他们形成的过程很缓慢，先是收集经验，然后摸索出方法，然后再整合，最后推论出基本的原则。所以我觉得以他来看，餐酒搭配学是完全的合适，就是在很多的搭配，我们发现非常异常的搭配在生活当中，可是长时间你不知道它为什么会这么的和谐。那慢慢你可以收集经验，然后导出一些方法。那能够重复的复制，是我身为侍酒师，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跟调酒师一样，你能够调出一杯很完美的酒，可是你能不能在每一天都能够让你的客人可以喝到品质一样高水准的这个调酒，甚至不是你由你自己来做的这个调酒，我觉得是当代侍酒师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如果酒能封存时间，知识便能够传承，我觉得这是一个很迷人的一个事情。我前几天在师大演讲，然后我才跟大家分享，很少农产品你会记住做这个农产品的家族的名字，像是葡萄酒就是一个特例，就是它其实就是一个农产品，可是你会好到你会哇，这是 Chateau Margaux， 或者是这是 Onis Jallet， 就是这是这个人酿造的。那我觉得以身为农产品的角色，我觉得葡萄酒是一个很迷人的一个事情。因为印刷术，所以人类透过印刷纸本出来，人类的知识可以持续的传承。然后尤其是酿造学的诞生哦，让人和自然有了更深层对话的可能。因为酿造学其实就是把我们讲说封土，把它装进一瓶瓶子里面。当你在开瓶的时候，你就可以感受到那一年的气候、那一年的人的状态，或是那段时间的酿酒的风格，其实完全都是被封存在一个玻璃瓶里面。所以我觉得葡萄酒或者是我们讲的烈酒啊，是非常迷人的一个农产品。那这是陈千耀老师，他在他写的第一本书里面有写到一句话，就是对一瓶葡萄酒而言，土壤主宰了葡萄的宿命，那葡萄品种决定其资质，耕种给予葡萄胎教，那气候控制了它的情商，那酿酒师在最后很像接生婆，就是把这个自然和风土慢慢的细心的把它接下来，然后把它封瓶。那我在这本书里面也有致敬，就是其实
葡萄酒诞生之后，其实侍酒师像是他的媒人，就是为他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让这瓶葡萄酒在最完美的一个时刻，然后用到正确的杯子，良好的温度，然后能够跟菜很完美的结合，然后让大家试到这个很迷人的这个时刻。那其实法国人对正确的食物配到正确的酒，然后搭配在一起，其实有一个专有的字叫做 mariage，就是婚礼哦，就是哦这个很像说c'est mariage，就是哦这个菜和这个酒碰在一起，哇，两个加分，非常迷人。那法国人甚至就是为这个时刻取了一个名字。好，那在开始后面再讲这个，想特别分享两个餐厅。第一个是我不知道有没有人知道这个餐厅，它叫 La Moda。那这个其实是在台南的大爱丽兹酒店里面的一间西餐厅。我那时候第一次发现说餐酒搭配很好玩的时候，其实是在这个餐厅。那时候我还是大学生，然后在这个餐厅里面当服务生。然后有一次我就印象很深刻，就是有客人留下半瓶酒还是三分之一瓶酒，然后那时候餐厅都有提供那个小的餐包，那餐包里面有葡萄干啊，有坚果，然后我就突然一瞬间就是搭配起来，我发现说这酒变得很棒，而且面包也变得更好吃了一点。然后我从我第一次有印象大概是这个时候，因为我大学时期，然后这个让我有印象到，就是我就回到宿舍里面的时候，就把我的同学又从床上摇起来，就讲说你试一下这个搭配。然后那个同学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就说去尝试。然后那是我第一次觉得餐和酒搭配很有趣的一个事情。那我觉得很棒的餐酒搭配会让你甚至忘记了你到底吃了什么菜或是喝了什么酒，至少我是这样，就是那时候我甚至忘记了被我摇起来的同学他是谁，我真的忘记，虽然是可能是同班的，可是我就记得这两个酒和面包的搭配让我印象非常深刻。那在 La Moda 这个餐厅的经验，甚至是在我瑞士读书之前就有的一次体验。那接下来在瑞士读书回来之后，也很荣幸加入了乐木餐厅的团队。那因为乐木的关系，所以我有机会来为世界知名的主厨来做整个餐会的餐酒搭配的设计，无论是三星的主厨啊 Jean-Michel Lehane， 或者是法国很知名的中锋刷 PH， 那或者是最近在亚洲非常厉害的 Namai 生姜史生，这个日本的三星的主厨，或者是新加坡的很厉害的 Julian 华业这个主厨，那都曾经在我的侍酒师生涯有帮这些世界级的主厨有做过餐酒搭配。那这些内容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这几个内容就是颜色有是金色的这个主厨的餐会，我都详细记录在我的书里面，在第三章，就是我有从刚开始怎么样跟这些世界级的主厨去沟通，然后理解他的菜，理解这个主厨的成长的背景，然后挑选到适合在那个时间点出现的酒款，然后原因，然后还有如何去更细节的餐酒搭配。那这几个经验我都把它写在书里面，也把它整理起来在书里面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在讲到餐酒搭配之前，我觉得要认识餐酒搭配的历史是很重要的一件事，因为我们必须要先理解过去，然后才能认清现在，那才能想象我们要去的未来。所以在开始讲餐酒搭配的方法，还有一些例子之前，我觉得很重要一点是我们了解一下餐酒搭配的历史的背景。这两个照片，我不知道听众就是在线上的朋友，没有人知道这是什么。这个其实是在人类历史上面最早开始做酿造葡萄酒的容器，就是陶瓮。那它的历史非常的悠久，就是这个东西叫做 quivery。那这个大概是在东欧的这个地区，在乔治亚或者是亚美尼亚这个地区最古老酿酒的从遗迹里面发现的。那这个历史将近有距今大概7000年到8000年的历史。这个是乔治亚，就是在考古的时候发现的，因为在这个陶瓮里面，人类那时候还没有玻璃的容器，最简单就是把泥土然后烧过之后就可以变成容器。那这个考古学家在这个容器里面就发现一个粉末，那粉末去侦测之后发现是酒石酸，
那酒石酸在自然界不会自然生成哦，它一定是来自如果是不是人为的，是自然生成，基本上就只有两种食材会出现酒石酸。第一种就是最多就是葡萄，那第二种是香蕉。那可是，在乔治亚和亚美尼亚这个地区，气候是不适合种植香蕉，所以考古学家才断定说，这个是人类有发酵酒的经验，所以才证明了，就是在西元前6000年的时候，人类酿造出第一瓶葡萄酒，可能不是瓶啊，就是一个陶瓮，就是透过人来发酵的。那我们来想一下，在这个是葡萄酒的酿造的历史已经经过了6000-7000年，然后可是餐酒搭配的历史大概是多久呢？大家可以想一下，6000-7000年的葡萄酒历史，那什么时候人类开始写出，就是实际以文字写出，这个料理就要特别配这个酒。那其实时间点会比大家想象，比起葡萄酒的历史，6000-7000年其实断了非常多。那这是第一本书，就是里面有清楚的写到什么料理我就要搭配什么酒款。那他是一个法国的美食家，其实就是最刚开始的学科的这个人，就是萨巴汉教授，他写的，他在1825年的时候写了这本书，叫做《Physiology》，叫做《味觉生理学》。那在这本书里面，其实这本书本尊就在我手上，在这边。那很难想象，我现在手上拿的是一本已经将近快要2世纪的书籍，它甚至比历史非常非常的悠久。那里面详细已经写到，这本书会放在高参的酒窖里面，所以如果有机会来参访高参，都欢迎大家可以来翻阅这本书。那这本书里面到底什么地方写到了这句话呢？那萨巴汉教授他不只是美食家，他还是音乐家，然后又是法官。那他这本书里面，这本书其实也有翻成中文哦，可是比较少人有知道。这本书繁体中文叫做《美味的飨宴》。法国美食家谈心，那现在还找得到，还有翻成中文，是一本非常非常非常棒的书。你看了这本书以后，你会很讶异，这本书是200年前写的，你可能会觉得它好像是5年前还是10年前写的书，是非常惊人的一个作品。那他在书里面也出现几句话是，直到200年后，2个世纪之后的现在，大家还有听过了，例如像这句，就是告诉我你吃什么东西，我就知道你是什么人。所以这个就是萨巴汉教授，那他甚至美食家，甚至知名到有一道甜点就是以他的名字来命名的，那个叫做萨巴汉，这个爸爸就是很像蜂蜜，有点像是蛋糕，然后要浸泡朗姆酒 rum 的做的一个非常法国经典的甜点，它就是以萨巴汉教授来命名的。那他在这本书里面什么地方讲到这句话？其实不止一个地方，可是最重要的，我觉得在这个地方，他在书中有写到，有一天他因为他是美食家，所以他就有写说他在2个世纪之前和一些厨师去打猎，特别去打雉鸡，然后他有写到要如何料理雉鸡，然后要怎么样让它休息啊，然后怎么样让它熟成，怎么样烹调，怎么样烤。那在最后面这句话就出现了，就是他有写到，这边哦，有写到他在烹煮自己。那下面这段话就是我把它放到，他有写到特别要搭配这个字节的时候，préfaçons vin de cru de la haute Bourgogne，所以是他讲说你要配这种当时最好的这个禽类哦，雉鸡的时候，我就要搭配非常好的布根地的红酒。他是讲 haute Bourgogne 就是很棒的这个布根地红酒，那甚至他在里面也有特别有想到，我吃一些料理，我就要搭配什么样的酒款，所以这个将近200年前写的这个文字，在书里面，当你实际看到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原来餐酒搭配的这个历史很早以前就行书，可是相对酿这个葡萄酒历史6000-7000年，餐酒搭配历史大概才2个世纪。最久大概2个世纪左右，所以其实我觉得，即使我把这本书完成，可是还有很多事情是我还不懂的，所以我觉得还有很多是值得去探索，所以我觉得这也是餐酒搭配或是葡萄酒很迷人的一个地方。那接下来还出现了主厨哦，那影响餐酒搭配最大的主厨叫做
阿兰山通，这个法国最知名的三星主厨之一，他在1985年的时候接手这个卢卡卡洞这个餐厅的时候，然后他开始了发现说，他最早的时候餐做得非常好，可是他后来发现说，他的好朋友去他就是去吃完饭之后就跟他讲说，哎，你的菜做得很好，可是酒单的水准啊和餐酒搭配真的是差强人意。那尤其是被这种主厨的好朋友这样讲，他心情当然就会觉得说，哎，我应该是不是可以做更好？所以他也进阶，他有去布根地亚去波尔多学葡萄酒。阿兰山洞也成为了就是第一个在餐厅里面特别写上每一道菜我就是要搭配特别的一款酒款的主厨。那他不只是写上就是啊，我要搭配红酒啊，搭配粉红酒，搭配白酒，他就很精准的写到这道菜就要搭配几年份的什么样的什么葡萄园什么酒庄的酒款。那因为他有特别设计过，那他也改变了厨师界非常非常多。那他有讲过几句话我觉得很棒，他说厨师必须懂得听葡萄酒，然后理解到葡萄酒就像是菜的酱汁啊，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那甚至到晚期他讲说，哎，我已经没办法不用老酒来煮饭了。阿兰山洞这个很重要的米其林三星主厨，他对接下来的法国主厨的影响。好，那接下来我们要来认识，就是刚才是餐酒搭配的历史，那接下来我们要认识味蕾，还有如何去建构一些餐酒搭配的逻辑。第一个是五个基本的味道，人体可以感受到，味蕾可以感受到，大家应该都蛮清楚，就是有酸甜苦咸鲜。那因为辣是痛觉，它不是味道，所以人类的味蕾上面可以感受到这五种味道。那其实这个表格上面有写到，这是书里面的表格，就是我们其实整个舌面都可以感受到这五个味道，只是某一些区块会特别的敏锐，像舌尖是甜味啊，舌根是苦味。那我想问一下大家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今天你只能留下三个，这个是我在高餐很常会问大学生的问题，就是酸甜苦咸鲜，大家可以想一下，假设留下三个代表你要放弃两个，那有这五个味道你会放弃哪两个掉呢？基本上绝大多数啦，超过八九成，第一个放弃的酸甜苦咸鲜，第一个会放弃苦味，苦味先放弃掉，所以有酸甜咸鲜。那基本上超过八成的应该最后会留下的是咸酸甜，就是鲜味可能会把它放弃掉。基本上超过八成，搞不好会有很少人会留下鲜味啦，有可能，可是绝大多数应该会留下咸味、酸味还有甜味。那这样其实就会引导到我们下一个很有趣的一个事情，这三个味道其实是建构料理或是餐酒搭配很重要的一个环节。咸酸甜的话，其实很有趣的是，咸味其实本身没有味道，可是它能够让其他的味道变得更丰富。我常会举例，有点像是乐团的指挥家，就是他本身不会发出声音，可是一个指挥家运作得宜的话，他可以让各个音乐都能够很正确的表现出来。所以咸味有一个这个重点。那第二个是所有的味道里面唯一不可或缺的，基本上在料理里面就是咸味。你可以想想看，如果你先去餐厅里面，然后跟主厨讲说，哎，我有一些忌口，不能吃，你若刚才讲我不吃辣不吃酸，他可能说没关系我帮你调整。可是你想想看，假设你是主厨，然后有人跟你讲说 我不吃咸我不吃盐，那你可能什么菜都基本上是没办法做。所以在食物里面，有些食物天生就有咸味，那这也是导引到为什么我们在讲说餐酒搭配，一般来讲我们会认为最基本都是会觉得是，哦，用葡萄酒来做餐酒搭配。如果你去一个餐厅，然后服务生或者是经理跟你讲说，哎，你今天要不要来做餐酒搭配，绝大多数人应该都会认为是，哎，就是用葡萄酒来做搭配。如果你今天讲说我要餐酒搭配，就是他给你的五杯高粱的 pairing，你大概会有点讶异。所以为什么自古以来几百年来就是葡萄酒有一种特殊的存在，就是为什么绝大多数我们讲到餐酒搭配都是以葡萄酒为主，是因为葡萄酒天生有几个其他饮品无法取代的地方。第一个就是天然的葡萄酒它会有自然的酸度，这是来自葡萄本身的酸，跟一些饮品不一样，就是有一些
饮品它可以自己加甜啊或加酸，可是葡萄酒它就会有天然的酸度。那它第二个，它有天然的甜度，因为葡萄酒天生就是甜度很够，所以它很适合拿来酿造葡萄酒。因为假设甜度很低，即使酿成酒，酒精可能不到5度6度，其实这个重量感也不足。那第三个就是适度的酒精，这个酒精是来自于它有天然的甜度。第四个是葡萄酒能够有天然的气泡感，所以有一些搭配其实进阶来讲，它是有一些气泡感能够清除掉你味蕾的油腻感啊，或者是一些清味蕾的这个作用。那这四点是天然，是自然的，它不是人为影响的。所以自古以来，葡萄酒天生就可以，因为葡萄酒有酸甜，咸味是食物本身的，咸酸甜天生这个三角形就会构成最完美的平衡，不只是在酒和餐哦，在食物里面也是。假设我们来讨论一下食物，没有酒的话，世界上有一些让人上瘾级的食物，基本上你只要吃过一次，然后你会印象很深刻，基本上你回想都会逃不过这三个东西建构而成，咸酸甜。举个例子哦，大家一定都吃过，就是这个东西，薯条如果它没有沾番茄酱就是咸，咸和蛋白质。那为什么薯条要沾番茄酱？因为咸酸甜。那如果你只沾酸的，你想想看，如果你今天薯条只沾柠檬汁，或者是你只沾葡萄酒醋，好像没那么搭，对不对？因为很食物最完美的平衡区就是咸味、酸味和甜味的三个平衡的状态。如果我们今天食物只有咸味，那葡萄酒是不是可以取代掉酸和甜，去补足这个完美的平衡？所以咸味其实本身没有味道，可是它可以放大食物的风味。举个例子，海盐巧克力大家应该有吃过，在巧克力里面有一些特别设计，就会在巧克力里面有一点点咸哦，海盐在里面。那当你不小心吃到海盐的时候，它就会放大巧克力的风味也好，或者是让这个东西变得更好吃。所以咸味有这个特殊的功能。那这个是刚好酒讯杂志在这一期哦，这是七月份刚好有访问20位顶尖侍酒师推荐的葡萄酒，我也蛮建议大家可以去找一下，然后里面有很多很优秀的侍酒师做的餐酒搭配的推荐。我在里面分享的、没有特别就是哦哪一道菜要搭配什么酒，或者是哪一个酒可以百搭，我反而是我蛮想跟大家分享就是危险搭配。餐酒搭配有一个特殊的状态，就是餐和酒的搭配它不一定都是好的，它也不一定都是不好不坏，它有可能会出现不好的情况。举个例子，这边这个是书里面的内容，我整理起来，如果要知道更 detail， 在书里面都有写得很清楚。那举个例子，就是在鲜味的话，我们如果搭配到错误的饮品，例如像是配到鲜味就是海鲜配到高单宁啊，有橡木桶。举个例子，如果你把生蚝拿来配波尔多红酒，它就会出现腥味和铁锈味，很不好的味道。那甜味，举个例子，如果配到高单宁和有甜度，那它就会出现变得更苦和更酸。那就像你把甜点拿去配波尔多红酒。酸味配到低酸度，像是你拿泰式酸辣汤配到加州很低酸的白葡萄酒，这个加州的葡萄酒就会觉得很平淡，然后没什么活力。苦味的话配到高单宁和低酸度就会变得更苦和更涩。辣的话，辣的这个痛觉配到高单宁和高酒精就会变得更辣和更苦。所以你如果不小心就是麻辣锅配到 Shiraz 啊，或者是威士忌的话，它可能就会变得更辣。然后油脂感配到高温低酸度和高甜度，举个例子，你把炸鸡配到常温的甜酒，那是很糟糕的一个事情，更油腻啊，缺乏活力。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我觉得一个很有趣的一点可以跟大家分享，就是如果这个地方我们来看错误的饮品风味，所以从错误饮品风味我们可以导出，就是那有哪一种酒款或哪一种饮品是特别安全的，就是它在搭配上面很少会出现误触地雷的这个情况。那我们可以来分析一下，第一点，低单宁，因为鲜味不能碰到高单宁嘛，所以我们就写说，哎，这个饮品应该要是低单宁，甚至没有单宁。第二个是少橡木桶，甚至没有橡木桶，因为我们要避免掉这个事情嘛。所以只要是没有单宁的，没有橡木桶，基本上也可能跟鲜味会比较好。那第三个是微甜，就是啊，甜味不能配到低甜度，就是不能配到不甜的。
那可是像是油脂的话，它又不能配到太高的甜度，所以我们选一个微甜的。那下一个高酸度哦，因为酸味要不能配到低酸度，所以建议可能要高酸一点点。像苦味也是建议要高酸度，所以我们选一个这个饮品应该要是高酸度。低酒精，因为辣的话配到高酒精可能会变得更辣，所以我们的饮品或者是葡萄酒酒的类型就要是低酒精的。第六是低温瓶，因为油脂可能没办法跟常温或高温的饮品来搭配。聪明的大家来想一下，有什么葡萄酒的品种或者是饮品是符合这六个元素？它是没有单宁，它没有橡木桶，它可能微甜，它可能酸度很高，酒精比较低，然后喝的时候是低温喝的。如果符合这六点的话，基本上它是属于比较百搭的酒款或者是饮品。那哪一种酒会是属于安全的搭餐的饮品？聪明的大家应该想到，就是有一种葡萄酒在餐酒搭配里面有一个品种来自特别的产区，它是符合这六点。它其实就是来自德国的 Riesling。德国 Riesling 通常是不是没有单宁，不会放橡木桶，微甜，高酸度 ，Riesling 是高酸度，低酒精。酒精是低的，那喝的时候也可以低温。所以为什么我们讲说 Riesling 是侍酒师的好朋友，是因为基本上他很少机会会碰到危险的搭配的状况。那反之有没有刚好是全部都反过来，高单宁多橡木桶不甜，低酸度，然后高酒精，然后常温正常温度饮用，这边回头过来看会发现很多危险搭配的时候都会出现波尔多红葡萄酒，因为波尔多红葡萄至少中了五个甚至六个，所以波尔多这种类型的酒款基本上在餐酒搭配是有比较多的危险性存在。那为什么现在自然酒是很流行的？其实因为自然酒是不是就很符合这几点，少单宁，少橡木桶，然后可能是不甜的也 OK， 高酸度，低酒精，可以冰凉一点喝，所以自然酒在搭餐上面不太会有太多的危险性。那有人讲说，如果我不喝酒的话，有没有什么无酒精的饮品是餐酒搭配蛮不错的？那也推荐给大家一个，就是很常见到的蜂蜜柠檬水。如果以这个架构来做无酒精的，基本上它也可以是属于比较安全的。蜂蜜柠檬水没有单宁，没有橡木桶，微甜，高酸度，低酒精，配低温瓶，所以这是属于比较安全的。可是这是属于我们要比较安全的搭配的方向。如果要做到更精准，然后更让人难以忘怀的餐酒搭配，当然你除了安全性是不够，你还需要很精准的刻意的设计。那如果要刻意的设计，那当然就是在书中有很多所有最 detail 的东西，像如何去建构餐和酒的建构的模组，然后怎么样透过原产地的搭配的法则，怎么样透过温度的差异。那这些因为时间关系，所以我都写在书里面，那也欢迎大家也可以在书里面找到分享给大家的这个细节。除了食物之外，食物是咸酸甜构成了一个料理也好或是餐酒搭配的状态完美的平衡，甚至是台湾有那个蜜饯就是姜生冰嘛，就是咸酸甜的一个平衡。那饮品的话，因为饮品一般是没有咸味，所以饮品的三个立方体的元素构成一杯有深度的饮品其实是酸甜苦， OK， 酸甜苦。那这三个东西的平衡会让它成为一杯很经典的饮品的元素。那当然左边像这个是 Negroni， 它就是一杯古典。你只要去研究经典调酒，其实很多经典调酒都是建构在酸甜苦的这个架构上面，因为苦味可以让原本的酸和甜的味道变得更有深度更复杂，可是苦味也要抓得非常精准。如果你苦味不平衡的话，有可能这杯酒就会变得不平衡。那苦味是精心设计的饮品架构，所以像是我们熟悉的经典调酒或是啤酒、咖啡或是茶，都是带有苦味然后建构风味深度的这个酒款。好，那接下来来讲一下方法。如果我们有了一些架构之后，如何去用一些特殊的方法来建构餐酒搭配的一些方法。那为了写这本书，我也完成了一个发明的专利，这专利的名称叫做搭配评分系统和其方法。那这个逻辑架构其实本质是
我觉得餐酒搭配应该是有一些方法，它不一定是完美的，它不一定是没有任何的缺失的，可是我觉得有理性的方法来让这个餐酒搭配的稳定性提高，这是一个蛮重要的事情。所以我觉得既然这本书叫餐酒搭配学，它必须要有一个很逻辑性和有一些系统性的方式。那它的方法其实就是为你的料理评八个分数，再加上饮品的八个分数，那它就会及时的计算出这两个搭配的评分是几分，分数是多少。然后透过这个表格，你可以理解到，哎，有一些料理可以做一点什么调整，可以让这个餐酒搭配变得更好。因为在一直以来，即使到现在此刻，就是一般来讲都是我们是以饮品或是酒来搭配菜，比较少会是料理来搭配饮品或是酒款。可是我们要知道，就是随着当代饮品的这个复杂度或是珍贵性越来越高，那有些葡萄酒，一瓶葡萄酒有可能就超过在餐厅吃饭整桌人吃饭的菜的料理的费用。所以假设今天这瓶酒它一定会出现，那因为酒有特别存在的原因，那有没有办法我们可以反方向的，就是哎，我们调整了菜，然后让这个菜可能更搭这个葡萄酒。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这个评分系统和它方法，我觉得比较重要的一点，它可以有一个不同的逻辑来看这个事情。那这个方法的话，我觉得我也实际来示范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可能更清楚。举个例子，好，这个是我建构的系统，就是在 The Fun 就是酒理学院的这个网站这边有一个餐酒搭配评分系统，点进去之后就是它会需要登录才能使用。那登录的话，我们读者都可以在书里面的第四章都有专门是否这本书的读者使用的账号和密码可以登录。那它有中英的两个版本，这个系统它的网页一样可以是在手机上面来使用，所以手机它也可以直接可以使用。那我们就来举个例子好了，就是我们搭配的话，举的例子举一个比较常见的哈，就是 pasta。就是番茄意大利面，这个是意大利最经典的料理啊，番茄意大利面。那它当然它最经典搭配，应该绝大多数会觉得是，哎，墙体就是意大利的最常见的 Sangiovese 这个葡萄酒，它跟这个菜搭配其实是蛮好的。那我们就举这个例子哦，就是大家心中可以想象一下番茄意大利面它的风味，还有可能墙体它的风味。所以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带大家来稍微试试看，好。第一个就是，他会问你两个问题，就是会先问你，哎，请问料理是否是新鲜富含鲜味的海鲜？那番茄意大利面应该还好，它不是新鲜的哦，所以没有。饮品是否是有单宁的红葡萄酒？陈酒味对，墙体可能是有一点点，所以我们可以打勾。那这个是原因是为什么？因为我们要避免到你可能是鲜味的食物，你把生蚝配到波尔多酒。假设你是鲜味配到波尔多，就是有单宁的红酒的话，它就无法再继续往下评分，它就会卡住，因为这个搭配是不行的。所以我们的番茄意大利面是没有新鲜的海鲜，那所以它会继续。好，问你，料理是否是富含高甜度的甜点？番茄意大利面应该不是哦，所以不用勾。那饮品是否是不甜的葡萄酒？墙体陈酒贝水，对，它是不甜的，所以我们可以往下，所以这个地方就可以打一下番茄意大利面。那番茄意大利面这个地方有评分，就是它有从0分到5分，0到5分的这个情况。那我们可以来思考一下，就是番茄意大利面，零是颜色很淡，然后五是颜色很深。那我们可以怎么样来为这个料理来做评比？那大家心中可以想一下，番茄意大利面零是颜色很淡，然后举个例，零是很像白饭的颜色，五是很深的，像黑色，像墨鱼意大利面。所以番茄意大利面应该是在颜色大概是三哦，就是有黄色啊，然后有红色，大概是三。那甜度的话，番茄意大利面甜度应该还好，就是没有到很甜，所以可能是一。那酸度的话，番茄意大利面当然是酸度是比较偏高的，就是有新鲜的番茄啊，所以当然是酸度是偏高，可能是四。好，咸度的话，番茄意大利面有刨了帕玛森 cheese，然后它本身有点咸味，所以也是偏高，3.5或4。
是五阶段的发酵的风味，其实就是指一是植物是新鲜的，三是发酵的，有发酵的感觉，五是陈年的。那这个番茄意大利面，它也不算是新鲜，因为你不是新鲜的番茄啊，也不是那种番茄干，所以大概是在三的这个地方。新香料可能有一点哦，就是新香料是指你可能在最后有磨了一点胡椒啊，然后有一点这个你加了一些新香料，所以可能是在2.5或者是三中间，它没有到很像那种。五的话，可能就是孜然、什么羊肉啊那种麻辣锅之类的。零就是很淡的，蛋白质和油脂。番茄意大利面大概是有一点点，就是3.5，因为它面体还是比较多的。那香气的话，香气的强度，番茄意大利面是还要大概2.5。那这个是我们给刚才那个菜色番茄意大利面的分数有8个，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往下输入酒的评分。这个整体的红酒的话，它是颜色是如何的？就是红酒大家应该都有喝过，就是颜色当然是比较偏深的，3.5，OK。然后甜度是整体甜度应该是比较低的，它不甜，所以0.5或是1。酸度整体本身酸度是很高的，所以酸度大概是4。那酸甜平均的话，其实就是4分加1分，5分除以二，所以是2.5。这个地方是因为它会对应到像咸度，因为饮品本身没有咸度，那咸度本身就是料理里面的重量感，那饮品的重量感其实就是酸度和甜度，所以这个地方是2.5。那五阶段的话，其实刚才是一样的，就是它是五阶段是2.5，然后酸度和甜度平均一样是2.5。酒精或甜度，酒体大概是落在13，酒精浓度13，所以大概是3左右。它没有到很淡，像是 Riesling 啊，也没有到很重，像是美国加州的 Cabernet Sauvignon，所以是3。那香气的强度大概是3.5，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已经打完了。我们打完，接下来就可以往下去评分，八个分数。好，那它就会立即就会搞出来，你把番茄意大利面和这个酒的配对，它会是合适的，就97.8。我们的分数的话，90分以上会是好的搭配哦，90分以上会是好的搭配。那95分以上会是一个完美的搭配，就是接近完美搭配。那如果低于80分以下，其实是代表你在这个搭配里面还有一些调整的空间，你可能是酒体太轻啊，或者是料理甜度太高，那其实你可以看到这个，它会及时导出这个表格，你就知道说它的重量感其实饮品和料理是一致的。那下面也可以对应到说这些风味会是哪一个状态，那这分数其实不一定会是完美，可是它可以有逻辑性的让你试着去找到预先会去预测说这个搭配是好是坏，尤其好的话当然是很不错。可是我觉得这个系统更重要的是要避免不好的餐酒搭配情况产生，例如像是低于80分以下的，或者是80出头分，其实我们可以试着调整酒的选择也好，或是菜的选择也好。那下面的话，因为这个分数，饮品和料理的分数是每个人的味蕾，你对于饮品的甜度和你对于料理的甜度，其实都是你的味蕾。像是葡萄酒有给评分，像是有些酒评家会给这个酒是92分、93分。那其实因为这个搭配对料理和对饮品都是你自己的味蕾给的分数。那下面我有这个系统里面有建构一些酒款的资料，那这个酒款的资料是由我的给酒的评分来建构，所以像是番茄意大利面，再往下的话，它会有推荐大餐的饮品。这的话就是可能在每个人的味蕾会不太一样，可是这个地方觉得可以作为一个参考。就像我也没有想过，那个番茄意大利面它可以配罗亚河的自然酒 Quivery 这个酒款，橘酒也蛮搭的，不一定是要意大利的强体才可以搭。像是罗亚河的自然酒，所以有机会的话，你也可以找我看，是不是罗亚河自然酒可以蛮搭，或是嘎美，嘎美原来来自罗亚河，或者是我有布根地或者是薄酒来的嘎美，或许它也可以跟番茄意大利面可以搭配的蛮好，
所以这个是例子，也是这本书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就是这个系统，然后让读者都可以使用这个系统来预测，来避免掉不好的搭配，试着找到更平衡的搭配。所以往下的话就会有几个 pairing 的范例可以让大家看，这也是在书里面我挑几个我觉得蛮有趣的配对来让大家看一下这个范例。那像 pairing 的这个地方是第五章，书的第五章就是以酒葡萄酒来配好的料理，像这个地方是陈兰书主厨，就是小乐木的菜，它是山羊乳酪配松贝。山羊乳酪这个陈兰书主厨当时是用台湾在地的山羊乳酪加上桂花、柚子，然后芹菜做的一个菜。那时候我和他试菜的时候，我就特别选了松贝的这个风刷勾贝这个酒款来搭配。那如果你已经有一点点了解的话，会发现这个是有用到了一点原产地的搭配的法则。这是在书里面的资料，就是 cheese 和酒的搭配的配对。所以这个地方就可以发现，在山羊乳酪的类型里面，有一个世界上最有名来自法国罗亚河的，就是 Chardonnay 这个山羊的 cheese。它最经典的搭配，原产地当地的葡萄酒其实就是松贝的白酒。所以那时候即使这个配对我还没实际配到，其实我大概觉得八九不离十，这个搭配应该是会是非常好的，因为这也牵扯到原产地的搭配的法则。那这个资料在书里面有非常详细的来讲到，那这个表格也在书里面，就是帮大家整理了全世界最知名的一些 cheese， 它可以和哪一种类型的酒款做配对。举个例子，像是半硬质的 cheese， 像 Tarte Moire， 这是瑞士很知名的修道士的头的，就是很像修道士头的这个 cheese， 它就可以配像是瑞士的 Chasselas， 或是 Emmendach， 或是 PTRVin 这个原产地的酒款。这留给大家可以在书里面来找寻。那往下还有台菜，就是山海楼的菜色八宝蹄汤。那运用这个餐酒搭配系统，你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得到它的重量感都是非常大的。那这个地方是以颜色深度，这个是颜色深的搭配。那八宝蹄汤配到成年的氧化型的 Oloroso 的30年的雪莉酒，它就会是一个非常非常完美的搭配， 99.3。 那在书里面的五六章也特别有配对，就是深色的菜还可以配哪一个类型的酒款，那有写在这个地方，像是可以配波特酒啊，然后配台湾的黑后红葡萄酒，或者是无酒精的可能是有可以配雪莉桶的威士忌啊，配stout 的啤酒啊，配一些生培的咖啡，那这也是把整个架构建构起来。那下一个是酸度高的，就是酸度高的搭配是 Liberté 的 Takeda Chef 的菜色柠檬海蜇头，那它配了德国的不甜的 Ghost Gewiss 的这个酒款，那可以很好的搭配哦，100分，这个就是高酸度，然后两者平衡度也非常的好。那下一个是樱花虾的，这是日式料理，这是陈餐厅的菜色，他用了当季的樱花虾的天妇罗 Tempura， 然后配了威士洞的粉红酒，配合度也是非常好的。然后还有这是 Jimmy Dale Studio 的菜色牛肝菌波特菇和一个有点像是新加坡的肉骨茶的菜色，那它其实也可以跳脱汤不能配葡萄酒的方法，所以也配了更早酿造的这个日本的橡木桶熟成的白葡萄酒，也可以有很好的搭配。那最后是这个小乐木的川卤牛小排，很多的新香料，这是新香料搭配，是多新香料搭配，那它当然就是可以搭配新香料很重复杂度也很高的像是素生酒庄台湾的红葡萄酒，它可以到 97.8 分，是一个接近完美的搭配。那最后的话，我觉得餐酒搭配不是只有在正式的餐厅才适合，其实我们平常日常的一些食物也可以和一些饮品可以做到很不错的餐酒搭配。那在这次的主题也有讲到古典和未来，那未来就是我觉得以葡萄酒以外的很多的饮品都可以加入到餐酒搭配的逻辑的概念上面去。所以接下来这是第六章，就是书里面的第六个章节，特别就是以酒为主，然后有什么样的食物可以来搭配合适的这个饮品，刚好反过来，所以以酒为主。那这是陈千耀老师做的这个吉野一号的台湾清酒，那它就非常适合搭配鼎泰丰的小笼包。如果今天有非常棒的 Sidecar 的调酒，你可以看得到 Sidecar 是重量感大的，酸甜啊、酒精啊、香气、颜色都是比较大，那它其实如果搭配到
韩式的这种甜辣的炸鸡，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开心搭配型。塞卡的酸度可以让甜辣可以解腻，那它的甜度也可以支撑住它的复杂度。那下面也有，就是假设这个高甜度的饮品，那可以搭配什么菜？在下面有写到，都有附注上去，像是印度料理啊、新加坡料理啊，像是辛辣的咖喱啊，或者是辣椒螃蟹。都会很适合。那这是熟成五阶段的陈年风味，像是日本酒的谷酒，它闻起来像绍兴酒。你绍兴酒也可以搭配台湾最熟悉的梅干扣肉，它有 97.8 分。所以这是以这个日常的料理来搭配饮品的这个模式。那最后的话，像是兰姆酒 rum 的话，它也可以用这种台式的矿肉饭啊，来搭配酒精比较高的这个兰姆酒。那文艺复兴兰姆酒是台湾之后在南部在高雄用国际的方式做的这个 rum 的一种在地甘蔗在地糖蜜的这个酒款，也很值得期待。那最后的话是用这个搭配逻辑去出现一个出乎意料的搭配，像是我那时候试到用这个逻辑，就是耶加雪菲的手冲咖啡配了昆布糖，这个是我在以前从来没想过，原来餐酒搭配不是只有葡萄酒配料理，法式料理可以有很有趣的火花，甚至是透过这个逻辑，你可以想象出，你可以拼凑出一些让人出乎意料的搭配，像是手冲咖啡配了这个昆布糖，甚至让咖啡变得更丰富，然后昆布糖也变得更迷人。这是一个我原本没有想象到的，原来透过这个，你可以看得到这个表格，就是它是一个很需要精准的配对的。它不是像是刚才的这种很大的这个表格，就是广度比较大，这种就是经过特殊的设计，然后可以发现出让人印象深刻的搭配的一种方法。那时间关系，就是第七章在未来的趋势，我在书里面的第七章也有写到，就是讨论到了啤酒大餐、小酒和烈酒如何来配餐，日本酒、清酒、茶是不是可以放在餐酒搭配里面？咖啡、水和果汁，这个未来的饮品，葡萄酒以外，这些都是在未来的餐酒搭配。整体来讲，还是能够让坐在餐桌前面的客人带来一次难以忘怀的餐酒搭配。我们可以以此来设计的饮品。那我在书里面第七章节特别都有写到这些内容。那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在第七章里面发现这些细节。好，那这是我觉得 In Vino Veritas 之外呢， In Vino Formosa， 我们身为在福尔摩沙台湾这个岛屿的一份子，我觉得未来一定是要以国际的视野，可是在理解当地的饮食文化，这是我所期许的，然后也持续在努力的。还有很多的事情是我还在学习还不懂，最后也希望如果你因为这本书来让你发现一次新的这个餐酒搭配的一个体验，也希望在餐厅可以分享给你的客人，或者是你在跟你的朋友吃饭的时候可以分享这个搭配给你的朋友或给你的同事也好，那我觉得这都是最棒的一件事情。因为葡萄酒本身就是一个不太容易在第一次接触就爱上的一种饮品，可是如果今天是餐酒搭配的话，它可以让即使是不懂酒的一般大众或者是刚入门的朋友们都可以更容易更轻松的感受到葡萄酒的美好，或者是餐酒搭配甚至是餐饮搭配的美好。那这是在今天的这个讲座，也不能说讲座，就是一个聊书会跟大家分享的一个内容，很开心跟大家可以分享，谢谢。那谢谢老师帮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分享。那现在我们就进入 Q&A 的时间。那想请问老师，就是刚刚在讲到味道搭配，就是咸酸甜的部分，就有一位分享说，那个瑞典肉丸跟果酱的搭配是不是也是这个逻辑？没错，是的 ，IKEA 嘛，就是 IKEA 的经典的搭配，对，没错。所以他为什么在全世界会用这样子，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没有错的。对，第二个问题想要问说，刚刚那个餐酒搭配系统的操作，就是如果读者他们登录进去之后在操作上有一些问题，那可以怎么做询问？是会有一个客服的信箱或者是其他的管道去了解吗？
在书里面的第四章，在第四章里面有一个 QR code， 就是你可以找一下，在 YouTube 上面有一个影片，是我和陈兰书主厨一起来使用搭配系统的一个使用的方法，所以我觉得可以找一下那 QR code， 然后看一次 YouTube， 基本上你可能会更清楚使用的方法。那目前的话是还没有可以写信到的上的九旅学员的 email， 可是我目前还没有直接可以及时回应的这个人在负责，可是只要是 email 我们有收到，基本上都会有专人可以帮忙帮您简单解答一下。只是陈兰书主厨和我那个 YouTube 影片，他讲的将近六七分钟是蛮 detail 的，大家也可以看一下。那就请大家到书里面的第四章可以去扫一下 QR code 看影片咯。那第三个问题就是饮品的八个风味分数项目跟料理的不太一样，在饮品里面有出现两次酸度与甜度平均，那为什么会出现两次呢？ OK， 很好问题。因为第一个是其实酸度与甜度的平均其实是我们是在抓它的重量感，所以因为在饮品里面基本上是不会出现咸度的，像刚才在讲座里面有讲到，就是料理的咸度其实是给予重量感，那饮品里面的重量感其实就是来自甜度和酸度，所以我们就会以酸甜来对应到料理的咸度。那另外一个再一次的搭配，酸甜一样会出现，其实对应到辛香料。其实因为辛香料，无论是一般的辛香料或者是有辣度的话，其实如果回头我们再思考一下，要配辣的这种痛觉、辣的味觉的话，其实是可以透过酸和甜来做平衡。所以在辛香料的地方，我们在系统里面也是以酸和甜来做配对。那下一题，在留言区这边有一位朋友问说，为了餐酒搭配写下的葡萄酒笔记跟平常写的拼音笔记会不会有哪些不一样？那有没有需要特别写哪些关键字？我觉得如果以我自己的例子的话，我现在在写 tasting 的话，会另外再加上刚才的八个分数。其实那八个分数不只是为了评分而使用，其实那八个分数也，如果对于料理，那八个分数其实就是这一道菜的状态。所以我只要像现在在协助一些餐厅做餐酒搭配的顾问也好，在设计的话，我都会在每一个套餐去为每一道菜或每一款酒会有八个分数，八个数字，其实是很快的。那刚开始这个系统你在使用的时候可能要对一下，可是当你很快的时候，你很快就可以把八个分数给写完，它甚至写的会比你写的品酒笔记还要快。那这八个分数其实就会是代表这道菜或这个酒的状态。那如果你更 detail 的话，你甚至还可以透过主厨的一个套餐里面每一道菜的八个分数加起来，然后你可以抓出主厨在设计这个套餐的起承转合是怎么样规划。因为有时候有些主厨在第一道菜就希望是一个重的开场，然后后面是比较平一点点，然后再主菜的时候再重起来。那也有一些主厨是在开胃的时候是典雅的，然后慢慢味道越来越重，在最后甜点的时候变得很轻盈。所以我觉得现在我自己在写的话，当然是如果是葡萄酒的拼音笔记，我还是会写基本的外观啊、香气啊、口感啊、尾韵之类的。可是我自己特别还会再加上料理和酒各有八个分数，可以让我更理性的、全面的来看到料理的设计啊，或者是整个套餐的架构。那下一题是酿造方法，是不是也是一个穿搭判断的方向？对，酿造方法其实也是影响到八个状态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因素。举个例子来讲，刚才如果大家还有印象，我们刚才有讲到山海楼的菜色，它会配了藕肉手，就是那个扣腿，就是很大那个台菜的。它配了藕肉手，其实藕肉手和 Pinot Sherry 其实本身它都是雪莉酒，可是在酿造方法差异非常大。像 Pinot 就是没有氧化，就是由生物型陈年，所以颜色很淡，酸度比较偏高，然后五阶段熟成是比较年轻新鲜的，那香气也稍微比较温和。那 Oroso 的话刚好是相反，就是它是有氧化，所以颜色是比较深的，那甜度可能也比较多一点点，然后复杂性五阶段也是属于很复杂的，香气也是很重的。所以其实酿造的方法绝对会影响到
饮品或者是酒的方式，甚至是咖啡，就是你是深焙啊，你是浅焙，其实一样会影响到饮品的状态。那这八个分数其实就是反映出饮品和料理的一个状态的样貌。那老师再问一下，就是很多酒款的酒精浓度会比较高，那这样会不会造成搭配难度？那老师怎么看？没错，在这个欢迎书里面的第七章可以找到这个内容。第七章特别有讲到烈酒和调酒的搭配的方法。那有一个特别的方式，举个例子，就是我之前和高雄的 Thomas 简天才师傅有做了一个餐酒会。那时候其实是把绍兴或者是高粱，就是放在喷雾的罐子里面，然后只是加强了这个料理的香气，然后其实并没有把它加到料理里面。其实这个也可以算是一次的餐酒搭配，所以我觉得尤其是烈酒的餐酒搭配，我们可以特别注意，它或许也可以成为料理的酱汁的一部分。那如果实际要精准的搭配的话，我觉得可以留在读者们可以在第七章可以找到这个内容，我会写在里面跟大家分享。那下一题就是，如果没有喝过某一款酒的话，那可以从这款酒的哪些特质做出可能搭配料理的想象或者是判断？我觉得虽然很传统，可是如果你真的没有喝过那个酒，我会还是蛮建议有一个叫做原产地的搭配的法则。就是这个是在书里面的第三章有讲到，就是其实原产地的搭配法则，就是因为当地的人日常在喝的酒款，其实基本上都会和当地的菜会配合度会还不错。所以假设你真的遇到一个酒，你不确定要配什么好的话，其实可以想想看当地人通常在吃什么，这种搭配通常不会有很大的问题。可是当你要更精准的来规划和设计一次餐酒搭配，你可能就要想象更多，抓到更多的精准的味道。那举个例子，以前在乐木的时候，有一个泰国的主厨 Bolin， 一个亚洲最佳女主厨，她来台湾，然后她的主菜那时候在法式餐厅，在乐木法式餐厅，她是上绿咖喱。然后可是我后来找了很久，我后来发现我还打电话问了我泰国的朋友，想说泰国当地人是咖喱会配什么酒款呢？然后他就直接回我说，他们通常吃咖喱都是配啤酒，所以那次的餐酒会我也跳脱了，就是在法式餐厅，然后用了很好的啤酒来搭配主菜的一个方法。所以我觉得，当你遇到你不认识的酒或是不认识的菜，可以从背后了解到他们是传统是从哪边来的，那以这个方向出发，基本上不会遇到很危险的情况产生。那下一个问题是，针对油脂度高的和牛烧肉，建议搭配的酒款。和牛烧肉吗？和牛烧肉就单独吃吧。如果真的要配的话，如果是我啦，你可以想想看，油脂高的话，我们尽量要配就是不能甜的，然后温度不能太高的，然后比较细致的，因为和牛本身也是很细致的，所以我的话可能会选的是还是布根地的黑皮诺的红葡萄酒，因为我相信你已经在吃和牛烧肉了，以这种状态来讲，可能还是喝一点厉害的布根地会是符合这个情境的。你当然也可以喝很厉害的薄酒来的高美，可是我觉得这种状态如果能够有 Bonhomme 的一级园之类的，应该会是很棒的一个搭配。温度低一点点，大概是18度左右，应该是很棒的一件事情。那下一个问题是，咸洋芋片可以搭配甜美酒吗？或是适合什么样的酒？我初步的话，我会思考是重量感的问题啦。就是如果只有单独的咸洋芋片配美酒，如果美酒没有加冰块的话，你可以想想看，那八个分数下去以后，它的状态是很大的，就是它是很复杂的一个酒，无论是甜度啊、酸度或是酒精香气。所以洋芋片本身是很淡，所以我觉得如果单纯以盐味洋芋片配到美酒，可能主要都会被美酒的味道给盖过去，所以有两个方法。第一种就是把美酒的重量感降低，怎么样做？就是加冰块。如果加了冰块，稀释掉了美酒配咸的洋芋片应该会不错。如果说是单纯就是以原本的美酒来配洋芋片，我会建议洋芋片要
加上一些肉酱之类的，就是加一些 pate 啊，就是法式的那种咸的那种肉冻或肉派，就是加强它的咸度，还有加强它的蛋白质和油脂，那它就可以和这个美酒的配合度会提高很多。所以要么你就是冻饮品降低，要么就是把洋芋片的重量感加重。最后一题，您说搭飞机的时候会影响咸甜味觉，这部分有办法透过搭配让飞机餐好吃一点吗？飞机餐应该就是你多喝一点酒就会变好吃了吧。对，我在书里面有讲到一句话，也是一个前辈讲的，我把它收录在里面。他说，当你喝的就是喝了一点酒，然后比较愉悦的状态，比较放松的状态，即使是料理做的不是那么完美，不是那么美好，你也不会那么在意，就是你觉得菜和酒好像都变得再好一点。所以我觉得一个餐里面有一点酒的话，其实都会让菜变得更好吃一点点。那如果你今天在餐会，尤其是商务餐会，如果没有喝酒，其实那种刚开始的状态会是比较紧绷一点的。那我会建议就是在高空上面的话，就多喝两杯吧，飞机餐就会变得好吃 20%。 诶，那老师今天喝的是什么酒？可以跟观众分享一下吗？我喝的是奥地利的 Grenoble GB 哦，我觉得它很像侍酒师的一个小的宝藏啊，就是奥地利的 GB Grenoble 这个品种是非常有品质的，然后价格也不会到太贵，然后配餐也很适合。那它很厉害的一些单一酒庄啊，单一葡萄园不甜的酒款的品质都可以做得很好，所以这是有点像侍酒师的日常的小确幸的饮酒。对，这样。今天谢谢大家，希望能有机会会在餐厅或者是品酒会遇到大家，谢谢。好，也谢谢大家来参加，那我们今天讲座就到这边结束咯。好，谢谢，拜拜，拜拜。